看到其现场的路数呢非常的大，而且它整个倒塌呢是已经占了这个一个县道，其实用路人经过呢非常的危险。而目前的警方是先可以看到呢是用这个封锁线呢绑在这个2棵树上面，暂时将它们牵制住。在北台湾迎风面，基隆风雨最大阵风来到14级，路树压到车在县道外摇摇欲坠，只能先用封锁线绑住，以防意外。而另一头热闹的基隆夜市也在戒备。今天生意有差啊，没有平时好啊。白天还可以啦，晚上的时候路上人也不多，没有人流量。知名招牌三明治老板生意受到影响，晚餐时间店门外空空荡荡，只有零星人潮，甚至有些店家早早关门。你都是一阵一阵的啦，可能有时候可能一下子就很大，看的时间都不太一样。今天大概会比较早一点。空荡街道下着大风大雨，基隆风雨强，夜市没人，就连市区周遭都是一片黑。目前呢是在基隆这边可以看到这个田寮溪这边呢，现在呢其实因为这个雨势越来越大，加上呢这个风雨也越来越大，整个的溪呢其实已经上涨了。贯穿基隆市区的田寮溪满潮，就怕暴涨意外，抽水机启动紧急排水。还有之前淹水严重的低洼大武仑溪地区也出现部分的淹水情形，台2线82公里处还有零星落石中断道路，树倒压车落石断路，场面相当惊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